我就想问了，我每次发到那个群里边，你不知道看，我在你自己的客户里边专门跟你说一次。你没有在群里吗？没有。发到群里你不看，给你自己私人 QQ 发一遍也不看，然后还不给回。会知道你每次有没有收到，有没有注意。没有加群，我截给你看，这是谁呀？那我有那个呀，你看一下是什么？这个吧。你有没有更新哈？没有更新是吧？上周星期三我更新的报告，更新的好像。那我倒是加多块错了。你看了他是那样的，喊你是要的你下单嘛？我下的单，但是你是自家级别，他说一下，你们拿一下，你看得懂吗？看不懂我不行。我就想问了，我每次发到那个群里边，你不知道看，我在你自己的客户里边专门跟你说一次。你没有在群里吗？没有。发到群里你不看，给你自己私人 QQ 发一遍也不看，然后还不给回。会知道你每次有没有收到，有没有注意。没有加群，我截给你看，这是谁呀？那我有那个呀，你看一下是什么？这个吧。你有没有更新哈？没有更新是吧？上周星期三我更新的报告，更新的好像。那我倒是加多块错了。你看了他是那样的，喊你是要的你下单嘛？我下的单，但是你是自家级别，他说一下，你们拿一下，你看得懂吗？看不懂我不行。你看你要啥？我们是 GDI 没得几个人，整个公司都没得几个 GDI。你记得吗？有哪个 GDI 你说一下嘛？有哪个人你们整个公司都没有几个 GDI。那个是无法修复驱动器。完全。嗯。